Hello， 各位孕妈妈啊，现在给你们看的这个是空气棉，小保暖的一个小蝴蝶连底衣哈，三层保暖的一个小材质，外面还有里面的话，这个都是纯棉的一个小材质，中间有一个这个小夹层，空气棉哈，小保暖。八月底、九月、十月、十一月出生的宝宝都可以去穿它。这个款的话是给你们做了一个清仓的，看一下这个地方也数量也不多了。秒完就完了，一共是两个款式，这个的话是一个小猪猪的一个小款式，蓝色、粉色、黄色，看一下后面啊，后面的话也超好看的啊，这个地方的话有一个小贴布的一个小装饰，全身无骨小拼接，质量看得见吧，质量超好的哈，这个就是小象的一个小款式，和这个是面料是一样的哈，和小猪猪的。背面给你们看一下，是不是不要太好看了吧，细节哈。尺码的话是52和59两个尺码，小码的是52，10斤以内宝宝，大号的是59，13斤以内宝宝。这个你们赶紧到小黄车上面去捡漏哈，数量不多，秒完就完。